像爆珠子一样，一下子提4个灯儿。Hello， 宝子们，我是Coco。这个天刮着风又下着雨，我觉得来一下最合适不过了，是不是？走，去试试呗。感觉天冷的时候就来这种鸡酒屋啊，或者烧鸟，感觉特别舒服。先来发个神经，再来点个菜。这是你点的菜，给今天看一下。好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这是今天点的烧人鸟串串。先来个小沙拉，开个胃。它这个里面三文鱼给的量还挺多的，而且切的很厚实，好幸福。这个是明太子猪肉年糕，看看能不能拉丝哦。它是把那个猪五花肉包裹着年糕去烤的，像明太子的味道不是很明显，回口是那个甜甜的酱汁的味道。看这个黑金鸡翅烤的乌漆麻拉黑的。它们有点椒盐的口感，有没有这个黑色的鸡翅咬下去显得我的牙格外的白，外酥里嫩的。噔噔噔噔，看提灯，它这个跟其他店不一样，它这个上面一个鸡心，然后一个鸡肝儿，像爆珠子一样，嘴巴里就是浓厚的蛋液一下子迸发出来。烤凤梨，感觉凤梨烤完之后就会格外的再甜一点。可能它本身就很甜，它的酸度基本上吃不太出来，会甜甜的。这个是烧鸟三公子，它其实是3种不同口味的鸡腿肉，这个看着像蜂蜜柚子的，它上面是柚子果酱，甜甜的味道。这个是紫苏梅子的。它这个鸡腿肉烤的正好是刚刚断生的程度，所以它特别嫩。它这个应该是盐烤的。我其实更喜欢吃盐烤的味道，我觉得能够吃到它原汁原味的那个鸡肉香味儿。这个就是我心心念念的流心蛋包饭，看它上面的蛋还是这种端端端的那种。哇，哦，它真的可以流心哎！底下是番茄炒饭，金灿灿的，哇，超级诱人。里面还加了肉丁，所以吃起来口感超级丰富。有没有感觉吃烧鸟之后没有一个受洗过兽味就是不完整的？它已经在咕嘟咕嘟的冒泡啦，蛋液包裹着肥牛，好好吃，好鲜，热乎乎的寿喜锅真的简直是冬日的标配。你吃完之后，然后拿一勺汤汁浇到这个五菌蛋里头，然后就变成一碗蛋花汤，真的是巨鲜巨鲜。啊，所以